点击上方 CBDTIMVS 关注广州最大的白领圈 NBA 球星林书豪，带着他的篮球故事旋风登陆广州，讲述如何从哈佛学霸变成 NBA 零疯狂现场，还有朱芳雨、李群分享宏远黄金一代故事，第一位广州国手吕锦星回忆奥运赛场上和乔丹对位经历。今天的推送还将有彩蛋奉上，快认真看完吧。2号晚上7:15左右，南都 APP 直播正式开启，相约2019广州，欢迎您。广州城市体育故事会篮球接近2019男篮世界杯广州赛区倒数一周年活动现场除了一众球迷，还有 CBDTIMES 的幸运读者。作为幸运读者中最小的一位，未满11岁的郑瑞辰已经打了快两年的球了。因父亲喜爱篮球而与球结缘，是位 NBA 的铁杆小球迷。今天见到林书豪后感慨他的高大励志，要将篮球这个爱好坚持下去，向林书豪靠拢。 CBD 君忍不住点个赞。首位出场的是第一位实现跳级的中国男篮队员刘锦星，现场分享众多老照片，展现昔日小鲜肉风采。从省青年队直接提拔到国家队，刘锦星回忆当时的跳级也是机缘巧合下的结果。当年第一场奥运会比赛就是打美国，当初乔丹还是个大学生，运动员还不到最疯狂的时候，但吕锦星一对位防守已经感受到乔丹的强大实力。果然三年后乔丹就迅速成长为篮球场上的篮球之神。作为当天活动的重磅嘉宾之一，前中国男篮国手 CBA 历史得分王 CBA 八冠王现任广东宏远篮球俱乐部总经理朱芳雨早早便在现场。有读者看到朱芳雨出场时站了起来，欢呼激动地表示，我有看过朱芳雨所有的比赛视频，能现场这么近距离看到她还是第一次，比电视上看到要更加开心激动。朱芳雨分享在广东宏远难忘的比赛瞬间，宏远第一次夺得 CBA 冠军是以上赛季亚军的身份，当时对阵强大的八一队球队，上下都无法忘记当年夺冠的场景。2005年 CBA 总决赛对阵江苏队，宏远在第四节落后16分的情况下逆风翻盘。朱芳雨说，13年过去，至今记得当时的每一分每一秒每一个画面都终生难忘。朱芳雨表示，非常感谢广东球迷的支持，同时广东省的篮球基础也非常好，相信不少人都是朱芳雨的粉丝。今天他为 CBDTIMES 读者送上了祝福，活动现场可以说是星光熠熠。前篮球国手代表广东宏远连续三个赛季夺取 CBA 总冠军，东莞 NBA 篮球学校校长李群也到现场做了分享。1992年李群来到广州追寻他的篮球梦想，1995年加盟广东宏远，在广州篮球改变了李群的人生轨迹。李群也希望让